一车两口，天下我走。大家好，我是小三轮啊，今天可厉害了，今天来到了福建云霄县呢。今天骑了得有60-70公里啊，马上就快进入广东省了。哎呀，还有40-50公里就到广东界了。看看今天找一个非常好的露营地啊，老厉害了，给大家看一看。哎呀，小黄，看看，哎呀，太欢了，现在老听话了啊，这么小老懂事了啊，就不在车上尿，不在车上拉啊，老厉害，能憋呀，别这小狗，这家的流浪狗懂事啊，吃过人间苦，老厉害了。现在啊，不能给它洗澡呢啊，第一是因为它现在小呢，第二是这几天天气冷啊，天气冷，你看看这个风老大了，现在还滴着咪咪细雨啊。然后呢，我昨天看天气我才知道啊，它不是风啊，它说是台风啊。估计现在离海近，现在已经距离广东还有40-50公里了啊，广东界。所以呢，过一段天气暖和了啊，等广东天气暖和了再给它洗澡，要不然感冒啊，主要是还小啊。你看这毛都是绒毛的。也老听话了，小黄啊，玩吧，也不咋拴了，拴着不习惯，还老打架啊。给小白拴着吧，主要是小白跑得比较远呢，还老跟他跑。看看今天找的地儿老好了啊，一个大空地，哎呀，一个废墟的一个大空地，挺好啊。今天就在这儿做饭吃了。哎呀，今天买了大肉了啊，欢迎一下小伙伴的加入，是吧，小黄？哎，一会儿吃好吃的，喝一个，是吧？哎呀，这家长得老好看了，是吧？哎，开闸，太厉害了！哎，看看，今天可厉害了啊！今天花了100块钱呢，哇，买了5斤猪大骨，看看，这肉老多了。哎，今天小黄啊，欢迎小黄正式加入。哎，一会儿吃大骨头了。哎呀，这个老厉害了，哎，看这小样，太厉害！一会儿吃大肉了，你还没吃过肉呢啊，补补身体。哎，玩吧。哎，今天咱们酱爆猪大骨，开张。先请出我的宝锅。哇！哎呀，看看昨天涮火锅，哎，这样这锅刷挺干净。先倒点油，哇，这家台风太大了。先放明火汁料，豆瓣酱，哦，多放点，加点骨头多呀。加黄豆酱，没了。都过辣，哇！麻辣鲜香的，行，哇，3样融为一体，太好了！哇，哎呀，哎呀呀呀呀呀，完了！哎呀，这不弄了！哎呀，我的宝裤啊，家裤子都是麻辣鲜香了，这家厉害！哇，这一大锅呀！倒罐啤酒，哇！再来一锅，哇！哎，可爱，哎呀，2罐正好啊！哎，行，直接焖个7-26分钟，哇，好厉害！实战一道，开锅了，哇！哎呀，这一大锅，太香了！哇，这风太大了！哎呀，现在又要下雨了，这家云它又过来了。哇，老灭火，看看熟没熟？哎呀，估计这家都不熟这玩意儿。6分熟。哎呀，行了，这家伙这骨头不熟了，一会儿骨头汤都没了。哎，先给他俩挑出来点儿。哎。
块啊！哎，这回它就不辣了。小白，等会儿，别着急。哇，你这3块大肉，看看，辣椒给你涮下去。这个是小白的，小白，干啥呢？吃肉了。哎，小黄这儿来，这儿来。这小黄，你看看，小黄这儿来，这儿来。哎，这家老厉害了。这个小黄要拴起来了，还老乱跑。哇，这风太大了。哎呀，今天吃完这顿肉啊，就算入伙了啊。哎，老好了，你看看，咦，这大肉太香了。哇，这边风太大了哇，完了咱门挡着风。哎呀，行了，一会儿下雨了，赶紧开喝吧。哇，看看一道色香味俱全的酱爆猪大骨啊，就做好了，老有食欲了。哇，又下雨了，小酒一浇，小酒一喝，啃点大骨头，绝了！老冷，你看看这家不做饭，它也不下雨，一做饭它就下雨，这老厉害！哇！哎呀，调个鸡尾，哎呀！哎，今天还是3料合一。哇，手又哆嗦了，家现在又3点多了，又到点了，该喝了，喝这点哆嗦呀。先拽死一个，解解渴。哎呀，绝了！哇，太香了，看看，给你加全是大筋的，大肥肉啊。哇，哥，这肉多呀！这个小黄吧，我喜欢吃这大脆骨的。哇，这家馋的肉都挺多呀，哥哥。反正肉它就不熟啊，6分熟，有。哎呀，台风太大了，主要。喝一个，哎呀，绝了！哇，真香啊！喝一个。哇，又下雨了。这家终于啃着脆骨了。哎呀，嘎嘣气啊！
这应该是唯一一次最不熟的一回。哎呀，平时这个点儿啊，这醉骨最起码得有5分熟了，现在醉骨估计3分熟。就我这好牙口，就有点嘎不动了。哎呀，绝了！来，嘎嘣脆，嗨个！哎呀，绝了！哎呀，来一块大肉，哇！抓死一个！大筋太好了，就是没熟啊。哎呀，哎呀，绝了！哇，这还是我体质钢牙厉害呀！喝一个。哇，这鱼太好了！这家今天可过瘾了啊！5斤大骨头，哇，今天肉老多了。鱼现在大了，哎呀，这不是牛毛细菌，再来一个。哎呀，小黄，这一家子我不抢你骨头啊，我那有好多骨头呢，你看这把这吃来了。哎呀，我不抢，来吃吧，老厉害了。哎呀，小白呀，在我车边睡撂了啊。哎，你看看，这家2只狗太够我忙的了。哎呀，这骨头，晚上有饭吃了。